样的，那个健身次数多了或者吃多了，他不会再付钱了。这个流量套餐你是不能够随便用的。哎，对，所以的话呢，这个你呢就说清楚了，那个地方呢是不适用于这个地方的。再说一下中文的这个。看了半天呢，觉得呢这个不能叫做太清零，只能叫做刚才舒瑶老师说的2个月清零一次，使用期限多了1个月而已，对吧？这个叫什么清零啊哈？而且关键是，你这个月没怎么用是吧？留着的，你第2个月发现哇，上个月那么多，咱可着劲的用，第2个月你用的得心应手了吧？第3个月你就停不下来了吧？是不是只能够把这个流量套餐再上一层楼？这个是不是电信局在下面一个很大的一盘棋呀？哎，所以的话呢，每个月都超的人，你再延期1个月执行没有什么用，每个月都不超的人。会对流量很关心，因为确实在电信行业的发展过程中，过去大家都知道，一到春节的时候，那都短信呐，祝拜年祝福拜年啊，然后第2天一看短信又发了几十亿条，现在被微信就是那样的一个状态。但是现在短信的业务，甚至这个通话的业务都在大幅度的缩水，因为通话很多人用不着，很多人用微信直接语音带一句话就过去了，效果比那个好。所以当这2个业务萎缩的时候，与此同时，此消彼长的这个涨就涨在了这个流量上。过去的我记得工信部今年曾经在半年的时候公布过一个数据啊，运营商在电信这个流量的业务上增长都很快，确实是一块很好的业务。而且呢，过去的若干年间，运营商在铺3G 网络，3G 网络铺得很快，然后我们4G 网络上的又很快。现在我不知道大家什么感觉，反正我到外地去出差，我看4G 网铺得很快很快。这个确实需要大笔的投入。这个不是说这个没有投入就能让你很快的享受到这么好的服务，确实前期的投入非常大。运营商也寄希望于通过这块能很快的有效益啊，有回款。那在这个过程中呢，我觉得需要明白的一个思路就是，其实流量的这个事儿，即便你不清零，其实你培养了大家的使用习惯。我就讲我自己非常有意思的例子，我刚进4G 网的时候，
我那个流量每个月都用不完，我这1G，然后我每次连一半都用不到，因为我很节省。我微信是过半个小时打开看一眼，然后再把流量关了，就是非常非常的节省。但后来呢，运营商推出一个服务，这个什么服务呢？就是说，如果你这个月用满了1G，超过了1G，下个月我再送你1G，你2G，哎呀，用着用着我就发现我这习惯已经搂不住了。这个月我到现在为止已经突破3个G了。对，我流量包已经充了2回了。是什么呢？就是伴随着你给我提供的大礼包，其实我的这个使用习惯在不断的变化。那流量不清零，我觉得也有这样的效果，就是你流量清零的情况下，我知道一到我流量用完的时候，我恐怕就得多交钱。这个很多人可能会你就省着用，对我就省着用。但是如果说流量不清零呢，哎，我一看我这个流量还挺多的，我这个月上个月流量我有一半存到了这个月流量，我现在是1倍半的流量，我这个月我可以稍微宽松点用。用完之后你发现，哎，我这次比上个月其实用了多了一些，但是也还行，我又滚存到下一个月，慢慢我这个习惯其实就越来越大手大脚了，然后这个流量恐怕就，其实从长远来讲，我觉得这个培养一个消费者的使用习惯，对于运营商来讲是更有前途的啊！就当他使用的越多的时候，就是下一盘很大的棋嘛。虽然你单价越来越低了，但是事实上，几方得益啊，不光是运营商得益，消费者也得益。我觉得在这个过程中呢，不能仅抠着眼前，要放眼长远，尤其是做企业啊，一定要把眼光往天际线的地方去看啊，不能这个脚前的这1-2步，我觉得这个是挺关键的。今年呢，李克强总理包括这个工信部体司三番提到这个降费提速的这个事情啊，我觉得运营商也在采取一定的措施，我们拭目以待吧，希望能够拿出让消费者真正满意的这个相应的这个服务。足球场上不能孤军奋战，但解决金融难题只需1人，这就是平安客户经理。保险专家、理财顾问、生活助手全力出击，专业让生活更简单。中国平安。格力已是世界500强，这是我们的新起点。格力、金鸿、大松凭借核心科技和原创设计，让世界爱上中国。庆中秋，迎国庆，好视力厂商大放送，花1份钱得2份实惠，还送价值398元眼部按摩仪1台。时间有限，赶紧来电010-6212-7979，6212-7979。这里是正在直播的央广新闻晚高峰，新闻时钟，新闻人晚7点到8点时段，期待着您通过微博、微信来参与意见。燕京啤酒，中国足协杯冠名赞助商。燕京啤酒，清爽感动世界。顶酒运古法，配桃花春雪，古井贡酒，年份原香。来，宝贝，下车了。我不下，家里空调没开，热死了。咱家用的是带远程控制功能的美的中央空调，妈妈早就用手机把空调开好了。智能远程控制美的家用中央空调，智能所想。毛铺苦荞酒，精选苦荞麦等多种原料，科学提取活性成分，少喝一点为健康。毛铺苦荞酒。我喜欢。你怎么这么没底气呀？来罐红牛。你有男朋友吗？你的能量超乎你想象，红牛维生素功能饮料。现在有了。公安部消防局提示您：中秋假期驾车出游，要提前检查车辆电路油管，查看车上灭火器是否过期失效。北京时间19点30分。中国之声，央广新闻晚高峰。听众朋友，欢迎您继续收听今天的央广新闻晚高峰新闻时钟，新闻人晚7点到8点时段。今天晚上我们的2位观察员，一位是中华农业大学副教授朱毅，一位是中国之声观察员南线。接下来半个小时我们要关注的有安徽太极洞景区违规收费被通报，而学生证购票也要收全价。网络游戏主播月入过万，却被家长认为不务正业，游戏主播职业化之路该何去何从？在广告之前呢，2位点评的是关于下个月有可能流量
这个不清零可以滚存的消息。我们的听众呢还来互动说，针对降低通信资费，3大运营商可谓是煞费苦心，不失其主宰利益，施展顾左右而言他，避重就轻，避实就虚，且时不时释放烟雾，形成雾霾，似虚拟游戏玩弄于股掌之中，管你什么用户不用户，总理不总理，唯我独尊，唯利是图。市场经济就是如此，换汤不换药，又是一剂迷魂药，霸王条款展现，接招吧啊！当然，这个朋友们的互动总是有一些情绪在里面。我想起了一首流行歌曲，叫做《洋葱》，有这么首歌吧？出现好像有洋葱啊，就是我一层一层剥开你的心啊，然后这好像是泪流满面的我，却发现其实你是空心。希望3大运营商不要最后展现在我们面前是一个空心。中国之声此时此刻，有请此刻主播舒心。你好，苏阳。首先来看此刻最新消息。日本政府在本月25号的内阁会议上决定，将于30号公布本月19号成立，包括解禁集体自卫权等内容的安保相关法案。安保法将在公布起6个月以内施行。防卫相中统元在内阁会议后的记者会上说，今后将为该法的实施展开讨论以及准备工作。28号，他将召集防卫省干部再次指示加快讨论。现在是北京时间19点32分，再来看其他方面。据中央纪委监察部网站消息，日前，中央纪委对6起违反中央8项规定精神的典型问题发出通报，要求一抓到底，一寸不让，坚决防止四方问题反弹。6起问题包括湖南省永州市违规超标准接待致人死亡，商务部对外投资和经济合作司原司长王沈阳违规打高尔夫球出入私人会所等。据国家发改委网站消息，发改委有关负责人今天表示，目前中国统一的国家电子政务外网已初步建成，横向连接了118个中央单位和14.4万个地方单位，纵向基本覆盖了中央、省、地、县4级，承载了47个全国性业务系统和5000余项地方业务系统。湖北电网首台220千伏变电站智能巡检机器人今天上午在湖北供电公司枣阳市韩钢变电站投入使用。沙特当局表示，当地时间24号，一伙武装分子在该国北部一省的2处检查点向执勤士兵发起了袭击，造成至少3人死亡。报道说，据警方介绍，不幸遇难的3人分别是2名当地的平民和1名士兵。警方目前正在对袭击事件展开调查。好，最后我们来看此刻提示。今天，习近平主席抵达华盛顿，继续访美行程。央广新闻微信公众号推出中美2国元首明天将正式出席国事活动，中美双边投资协定谈判成各方关注焦点，为您解读在大小范围会谈上将讨论哪些重要议题，欢迎关注。同时，中央人民广播电台新浪微博也将给您带来习近平主席访美的最新情况，敬请关注。好，以上就是本时段的此时此刻新闻。好，感谢此刻主播舒心。老公，感觉爸妈最近有心事啊。最近常提起山东蓬莱海边的老家。那我们为爸妈在蓬莱买套房吧，买哪儿好呢？当然，蓬莱成园，90到180平米海景美宅，法式园林，最关键的有贴心的绿虫管家式服务，不在身边也不必担心爸妈没人照顾了，我们还能常去度假的。好，就选蓬莱成园，053559869999。人间仙境，中国蓬莱。庆祝结婚纪念日，我要买大乐透彩票，幸运时刻就买大乐透，乐透不止，上国有你。格力也是世界500强，这是我们的新起点。格力、金鸿、大松，凭借核心科技和原创设计，让世界爱上中国造。来，宝贝，下车了。哦，我不下，家里空调没开，热死了。咱家用的是带远程控制功能的美的中央空调，妈妈早就用手机把空调开好了。智能远程控制美的家用中央空调，亮智能所想。升华特区品味，酿就出彩人生。五粮特区中国特区五粮液股份公司优质出品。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北京好视力总经理韩波。好视力科技15年，我们严把质量关，确保每一天眼贴的品质，让您用得更放心。好视力0106212。
小七姐。好，刚才那个借用了一个流行歌的这个名字。펼쳐준다습니다. 박철은 2015년 9월 20일太极洞有东南第一洞的美丽的花园，国家是4A级风景区。它具有很高的科学研究价值，也是非常适合学生科普游。那国家发改委强调，时值中秋国庆2的监管，要充分发挥12358的价格举报系统的作用，及时受理群众举报。主持人。那么他。现在的成人票价是80块钱。太极洞景区几年前是。相关的优惠政策，现在景区的门票的优惠政策对学生这一块没有做出明文规定，但是景区实际上针对学生是有相应的优惠政策，比方说1米以下的儿童免费学生票的暑期优惠政策在。那记者也是在太极洞风景区官网上看见。今年的6月26号，太极洞风景区是推出了一项暑期的系列优惠活动，其中6月10号到8月31号。要求买全票，我们就拨打了售票窗口上面贴的那个举报电话，一直没有人接。有工作人员看到我们打电话举报，还围了过来，
现在想想，说不定当时电话没接，很庆幸的。万一打起来，有一群学生。听众他的微博这个注册信息显示，是一位。这个景区啊，是个什么洞啊？我怎么感觉像威虎山的一个老虎洞啊？陆老师，您看这个洞啊。此山不是牛蛙，要想此洞入啊，一定的。对，我到网上去搜了一下，就是这个太极洞风景区的这个门票，就算是通过那些网络的这个公司或者那个公司来帮你代买的话，学生票最少都是52块起，那离半价那还差得远呢。所以的话，40。哎。好像很不管我怎么样，人满为患，这就是他们的心底里面的。这样就是以后苦一点的人，他不会再带他们家的孩子。就像刚才王健说的，到才能娶培养的这些消费者。都去国外去旅游啊，所以可能他们还是应该换一个想法，想一想怎么样就是说旺季的时候涨啊，淡季的时候降啊，以旺补淡呐，还有就是发展你那个周边的那些消费
实我们这个学生证呢，究竟什么情况下清晰确定？因为我刚才在互联网上说我们对于比如说大家都知道，真正坐火车是可以买半价票哈，这是很久之前的国家教育部和原铁道部联合公布的一个不明对策。刚才讲的故宫，我看这个学生证在北京可以打折的旅游，学生证是20，那比半价还。我觉得大家觉得学生证那个防伪啊，这种情况下来讲呢，我觉得如果能把相应的这个规章弄得更清楚一点，学生证把甩进去的时候，心里就很坦然。给我半价啊，我觉得那腰杆就硬了。但是现在呢，他说不给半价，那咱就随他来吧，也没有什么办法。我觉得这个就存在一定的问题，所以要给学生的一个勇气、鼓劲儿，最主要的拿出相应的这个规章，拿出铁证来，到时候你就这个学生腰杆就硬了。还有一个角度就是综合前面说过的选题啊，那么有的地方呢不惜假造这个文件。公家的，但是也能通过啊，但是有的时候呢，你看通报了啊也不管用，这就说明我们的工作呢还是有需要完善的地方啊。接下来是一小段广告啊，关注一下这个一个新的职业现象。燕京啤酒，中国足协杯冠名赞助商，燕京啤酒，清爽感动世界。牛栏山，味道太多。鹏程食品，健康肉食专家，您为梦想努力。黄金组合和超级买赠，特批优惠让你省到家。010-6212-7979，621-7979，621-7979。新的职业现象呢，就叫做游戏主播。这个游戏主播，从报道中啊，从现实生活当中，我们了解到收入还是不错的。但是很多家长表示，绝对不会让孩子干这一行啊。我们先来听一下报道。安徽芜湖小伙王胜今年24岁，他从事游戏主播这一职业也不过短1年多，但是他的粉丝群却异常的庞大。与一般的网络直播不同，游戏主播不但语言的组织能力要好，而且游戏本身要打得不错才行。一边比赛一边做主播，能够一心一意是这个职业的基本条件。王胜白天没有直播的时候，就会说一些生活的一些琐事，一些比较开心的段子，会发一些网上的一些热点新闻。晚上的话会说一些关于游戏的情况。从默默无闻的英雄联盟游戏玩家到面向全球观众的游戏主播，王胜只用1年的时间，和直播平台公司签约之后，他的工作也就稳定了下来。但与正常人不同的是，这份职业要求的是日夜颠倒。王胜说，虽然工作让他有些疲惫，但高收入和是自己所喜欢的工作2个由头，继续支撑他工作下去。对于未来，他也有更大的想法。1个月大概几万块钱吧。其实在这条路上面做得好的也有很多，年薪1000多万、1000万的也都会有。所以说我们只是一个刚刚踏入这个行业的一个人，所以说我们会更加努力。王胜告诉记者，其实早在2003年，国家体育总局就将电子竞技列为第99个竞技项目，而且最近几年也是年年举办各种全国电子竞技大赛。但是人们还是会传统的认为打游戏就是玩物丧志，人们对于电子竞技缺少认识。
将电子竞技和普通玩游戏混为一谈，但他的网络游戏主播也被许多人不理解。记者在街头随机采访了不少父母，绝大多数都对游戏主播这一职业表示明显的排斥。是啊，我不学习，听听大意思，怎么行的？我不可能啊，刚开始实现的。王胜也说，作为一个足够成功的网络游戏主播很难得超乎人们的想象。整个芜湖像他这个水准的网络游戏主播不过才2-3个人，所以对于孩子们来说，还是好好学习这条路才是属于他们的成功途径。两位观察员可能对游戏主播不太了解啊，从这个采访当中的这点信息，其实可以展开分析的啊。王健怎么看？这游戏主播啊，说实话我不玩网络游戏，不懂。但是你这个刚才一听这报道，让我产生了关联啊。前2天有一次，误入一个网页的时候，就是这个网页的主要的这个屏幕上是游戏啊在进行的这个状况，旁边一个小窗，一位主播他这个不停的说啊往这儿打啊往那儿冲啊用什么武器啊，就是讲这种东西。说实话，我真是觉得这个。有没有技术含量？有一定的技术含量。苏阳是主播哈，这苏阳有技术含量，普通话必须1甲，对相应的新闻有一定的了解啊，然后呢能驾驭整个节目，对我操作这个整个系统比较清楚啊，等等等等。网络主播有没有技术含量？也有啊，你比如说他对这个游戏的了解，对啊，这个对游戏的方方面面怎么攻关，怎么过关，有一定的了解。但是你真说他有多大的技术含量，我真不觉得。这个我觉得一个工作呀，我们不能衡量他说月收入过万了，这就是很像样的工作。那你要说月收入过万，那贩毒的一个月收入都不少，但他对这个社会贡献了什么呢？我觉得不能以他挣多少钱来衡量他对这个社会的贡献。那究竟这个职业好不好？我也觉得要从某个程度来讲，对社会究竟有多大的贡献啊？你比如说。你同样是主播，苏阳是主播，那是给大家带来资讯啊，带来观点啊，这个引导整个舆论啊，让社会更加理性的看待某些新闻、某些事件，我们身边发生的某些故事等等。叫人打网络游戏，这有对社会有多大的推动意义，我真的说不上啊。或许，我觉得听收音机的这个80后可能会骂我老土。我认为，如果说你认为你这个做网络你能干一辈子，那我觉得行。但确实这个职业透支自己的身体，不值当。也许他目前不能称其为职业，只能说是一种职业倾向的一种现象啊。也不能说是一个行当，因为行当和职业都是已经锤炼了很久，形成了可持续发展的，对社会有这个有益的贡献，所以才能够持续存在啊。朱毅老师怎么看？他现在是陷入一个非理性竞争的阶段，所以我们应该要这么来看的话，就觉得很可能是昙花一现。在去年，他吸引的这个资金量就超过了1亿美金，基本上就等于一个烧钱。烧钱的第一站肯定就是主播拿钱呐。但是呢，这种就是全国现在大概有26000多名的活跃主播，大概也只有拿到真金白银说的能够上千万的，最多不过2-3个啊，其他的收入参差不齐。这个几万块的这种也都是凤毛麟角。这个那么多的人嘛，能挣这个钱的就几个人而已。普通的孩子啊，你就不要去想这些了。自己如果有天赋，你可以去尝试一下。不过的话呢，通常来说也就是1000多块钱、2000多块钱，你就打死了，而且你还要自己兼着开网店，而且呢你还没有底薪啊，就跟那个导游一样的，差不多的，靠着那个你那个打赏的钱啊等等来凑的这个1-2千、2-3千块钱。一旦游戏公司哪一天呢把这个主播钱收回来了，那又是另外的一番光景。还是好好的读书吧。今天2位观察员对这个导向倾向就是这样的。多少人玩游戏才能玩出来这么几个有钱人啊？对，都是父母的用心良苦啊。海洋服务站。连线国家海洋预报台，有请中国之声海况分析师郑春晓，晚上好。主持人好，听众朋友们晚上好，来关注海况。
之前我们提到过的第21号热带风暴杜鹃开始靠近了我国海域，对近海造成比较大的影响。那明天在东海东南部会有3到5米的大浪到巨浪区，台湾省以东南面呢会有8到12米的狂浪到狂涛区，这样的海况是不适合船只出海的，也提醒沿岸的居民要提前做好对抗风暴潮的准备。当然，这个浪区呢也牵扯到了邻近的海域，不过浪高已经减小了不少。在东海东部、太平岛附近海域有2到3米的中浪到大浪区，小船要提前回港避浪。台湾海峡东沙群岛附近海面有1.5到2.5米的中浪到大浪区，也不太适合小船出海。其他海域像渤海、黄海会有1到1.8米的青岛中浪，青沙、南沙群岛附近海面和北部湾有1到1.5米的青岛中浪，船只在这几个海域出海还是没有问题的。那明天西岸的城市海域受到的影响并不是很大，只有在平潭海域呢会有2.3米的中浪，不适合小船出海。其他海域暂时还没有被浪区影响，也不会给西岸的作业带来困扰。好了，以上就是本时段的海况。主持人，感谢陈分享。晚高峰关注今日最美新闻人。9月23号下午1点40分，新疆喀什飞往乌鲁木齐的CZ6997航班刚起飞不久，机上1名婴儿突然病危。听到消息，来自江苏常州市儿童医院儿内科副主任医师石伟新立即接到安全带，迅速来到了孩子的面前。同行的另外3名江苏籍援疆医生也赶了过来，4名大夫立即对孩子实施心肺复苏急救。时间1秒秒流逝，但4名医生没有放弃，他们轮流跪在地上为孩子进行急救，并安慰情绪激动的孩子母亲。直到飞机返航落地，他们一路护送孩子跑进急救室。令人遗憾的是，孩子最终还是去世了。不过，几名江苏籍援疆医生救人的场景感动了飞机上的每一个人。请到中国之声和央广新闻晚高峰腾讯微博转发或评论，为挺身而出的医生们点赞。今天的央广新闻晚高峰到这里就告一个段落。更多音视频内容，请登录央广网或到各应用市场下载央广手机电视。今天后峰监制白健，责任编辑周文超。感谢2位观察员的精当点评，感谢听众朋友您的收听和积极参与。明天下午4点半，咱们再会。一个亲爱的小点来不及发现已经失去只想要的东西，恍然大悟早已远去。我总是在犯错，只有才敢相信说的是自己。他们说这就是人生，试着体会，试着忍住眼泪，还是躲不开应该有的情绪。我不会奢求世界停止转动，我知道逃避一点都没有用，只是这段时间里，也是在夜里，还是会想起难忘的事情。我想我的思念是一种病，究竟不能痊愈。联邦家居联邦孟菲斯床垫，高素质生活选联邦。慕斯整合全球健康睡眠资源，为您量身定制个人寝具。慕斯私人定制健康睡眠。听众朋友，为纪念著名评书表演大师袁阔成，中国广播音像出版社特别推出袁阔成评书经典作品集锦一套。该套作品以视听相结合，通过 DVD 和 CD 载体，集萃了袁阔成先生表演的古今中外题材的桃花庄、大乔挑袍、萧妃买药、江姐上船等精彩的评书小段，及袁阔成先生谈评书创作的访谈等节目，全面展示袁阔成评书表演创作的艺术风采。邮购电话010-6804-5584，010-6804-5584。机器大众迈腾，替真成就，时刻分享。吴真，我们正在推进药品审评审批制度改革，建立